哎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多伦多的地产经纪于浩。我今天想跟大家介绍一个旺市的一个社区，很有名的一个社区叫 Velo Village。在这个以前呢，它被并为是 Woodbridge 的一部分。说到 Woodbridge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一个非常多的意大利人的社区。Woodbridge 也挺大的。基本上是从400以西一直到 Highway 427那一带，都属于 Woodbridge。传统的意大利人区呢，通常是非常好的一种西人的社区的感觉，房子的保养呢也非常好。大家知道意大利人的文化背景都是有什么达芬奇呀、米开朗基罗呀这些艺术家的存在。包括在文艺复兴时期都是最好的，所以他们对房屋的装修啊，很多时候很多意大利人都特别会搞，特别会弄房子，所以房子呢整体的状况都是不错的。我就先来说一下他们大概的位置，Velo Village 呢大概是从Jane Street 以西一直到 Pine Valley，然后从这个东西向的出入呢是从 Teston 以南。一直到这个罗斯福德这中间的大方块，我通常呢会把它们分成五个部分，以这个400和 Jane Street 之间，然后这个罗斯Matthew Mackenzie 和这个Teston 之间的这一小块呢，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说已经被并入 Maple 社区了。这个呢我把它作为是一个最差的、最次的一个社区。缺点呢，是因为房子够老，都是2000年的，或者说是98年、99年左右造的这批房子，然后房型呢都是偏小一点点，房子呢比较密，房型各种各样的都有，有小 townhouse，有小 semi，也有单车库，也有双车库，但这里面呢缺少大房子，最大的房子也就是3000尺左右的大房子，缺少大房子。是一个这个小区无法价格抬上去的原因之一。另外呢，这个小区在北面还有一个印巴人的这个清真寺，所以说呢，这边的印巴人就趋向于会比较多一点点。当然我不是说印巴人不好，但是在整体的意大利人社区里面，它还是蛮掉价的。但这个社区有一个优势，就是新建好的这个。旺市的最大的这个智能医院就是在 Jane Street 和 Major Mackenzie 交界的这个地方，所以是异常的方便和便捷。另外来说的话，往南边走就是 Wonderland，也是在这个小区附近。再往南走呢，就是到这个 Van Mills，然后再往南走就是有铁路，就是这个我们说的旺市连接的 Subway，就是 Jane Street 和 Highway 7这里就有它的这个地铁。就一直会到 downtown，所以这个小区虽说是稍微次一点，但是整体的交通情况呢是比较好的，便捷程度呢也优于其他那几个社区。然后我再说第二个社区，从这个400以西开始呢，分两块，400以西和 Western 之间的一个小半方块叫 Velo Woods，然后 Major Mackenzie 以北呢叫。Upper Velo Woods 就是这个两个小区呢，就会更好一点，然后它的 semi 就会几乎就少了很多了，然后它的那个单车库也少了很多，大多数都是单车库和双车库结合的一种社区。然后呢，意大利人就会稍微多起来，比例就会高起来，但是他们南边的 Velo Woods 呢，同样面对的一个缺点就是它缺少大房子。如果是我们要去看比较大的、偏大一点的房子呢，一般就要到这个 Major Mackenzie 以北去看北面的。Velo Woods 呢，就是和这个 Major Mackenzie 交界的这个地方有，沃尔玛，然后有 Home Depot，有麦当劳，还有 Freshco 这些便民的超市啊，daycare 啊，学校呀，包括建材啊这些，都是很方便、很便捷。唯一不足的就是缺少中国超市，缺少华人超市。我们再看啊，就是这边的两个小区呢，Velo Woods 的价格会偏，就是比刚才那个地方会偏高一点，但是跟接下来我说的社区最好的社区要偏低一点。
整体的双车库价格可能是在189到这个200左右，但不会超过212，因为它这里呢没有特别大、特别好的那种大房子，整体的价格我觉得就居于在这个位置，目前来说在这个位置。买这边呢就不用特别担心，因为意大利人就会偏多一点，少数族裔像英巴人这些族裔呢就会稍少很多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最好的社区，就是 Velo Village 最好的社区。在这个 Western 以西，然后 Pine Valley 以东，然后这个北南面是 Rosford，北面是 Teston。它中间这条 Major Mackenzie 又把这两个小区分成了南面和北面。北面我们通常叫 Up，就是在叫 North Velo Village。北面的新房子比较多，比较大，通常呢都是2015年、2016年之后建造的新房子，然后有很多双车库，单车库几乎就没有了，townhouse 就是更少了。就算建了一批 townhouse，也是比较实心的、比较优质的、比较大的那种好看的、装修比较好的 townhouse。通常呢，townhouse 的价位是在140左右。然后呢，大房子的价位呢，如果是3000多尺的大房子的价位，通常是在223了。然后稍微旧一点的、小一点的2500、600尺的房子呢，在这个 North 是看不到的，我们是在 South 可以看得到，就是我们说的传统的这个 Major Mackenzie 和 Rosford 之间的这一段。这一段呢，通常的房子是在02、03年左右造的，当然在北面一点点也有更新的房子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地块呢，大多数是45 feet 乘以80或者78。通常来说，那个年代造的房子呢，它的深度会不够，但它的宽度会相当的够。就45的宽度，在现在已经基本上，要是豪宅的规模才会造这种宽度，所以它的房子就会显得骨架会比较大，但是房子的这个深度不够。这样来说呢，可能有的人喜欢，有的人不喜欢。喜欢呢，就觉得这个比较宽，光线会比较好。如果不喜欢呢，会觉得院子没有，院子比较小，就没有太多的娱乐空间，只能住在这个里面所以呢，如果觉得这个价位呢，大概是南面的价位呢是在190到200，也到212左右。但是它的房子呢，会装修呢会偏旧一点，也要看具体的。具体的卖家，他的装修会装的什么样子，有多好，要看不同的这个卖家的这个状态。然后呢，我要说一下，就是这个区就基本上是以意大利人为主了，很多意大利人，这最近的5年到10年，有很多不同族裔的，比如说像我们华人呀，也有很多搬过来。搬过来之后呢，会觉得，相对其实还是很方便的。如果呢，不要求去这个华人超市经常去，或者去华人饭店点外卖什么的，住在这边呢，几乎是和 Markham 没有什么区别。如果再多几个三五个朋友住在这儿就很方便，因为去 Van Mieris 啊，去 Wonderland 啊都是很方便，去400高速啊也是很方便。我看到呢，有一部分密西沙加的朋友和 Oakville 的朋友，都会往这边搬，或者斯嘉堡的一些朋友。我经手的客户呢，很多都是从这几个地方搬过来的，因为他们觉得房子这边的房子偏白人社区，同时房子也会比较新，然后价格呢也不至于跟 Markham、Richmond Hill 比呢，也不至于说贵的那么多，所以呢他们觉得会偏好一点点。但是近年来，就比如说从去年的这一波涨幅看来，Velo Village 已经完全是追上去了，很高，双车库的基本上都是212了。但我说的是豪华装修，如果是稍微差一点的装修，可能就在189左右。我去年，比如说我去年卖过一间在维洛的房子，装修比较一般，然后2700尺的房子，当时卖了155万、153万好像是。那现在肯定不是这个价，现在肯定是185万左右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去年到今年的涨价追涨还是非常明显的。再说一下，这边的学校也是相当的不错。这边有一个中学，非常的好，在 Major Mackenzie 的路上。它的排名呢，基本上是排到这个前50名左右，前100名左右的一个排名。
所以如果担心特别学校不好的话，其实可以这间学校也是可以考虑的。另外呢，在那个Maple 那边也有一所很好的中学是 Maple High，基本上现在已经排名前100了。所以呢，在这个西面居住的这个朋友可以考虑这2所中学，排名是相当的不错。好，我今天呢就是介绍一下这个社区的特点特色。我觉得吧，就是西面的发展，其实大家也要看到，旺市呢有地铁在尖和 Highway 7，然后有很大的大型超市，以及各个商店，和这个银行、商店，包括这个娱乐的这些东西，包括还有一个很大的医院，都很方便，我觉得。如果是大家都是在，比如说在 Topeka 或者说在 Yorka，就是在多伦多以西工作的这些朋友，考虑Velo Village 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同时，作为这个投资房购买的话，我觉得也是不错的，因为现在的 Semi 和 Townhouse 基本上就在120万到130万左右的一个价格。加上目前来说，如果房价有所调整，我觉得会回调一下的话。这个地方购买作为投资来说，也不尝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毕竟旺市呢，是我们约克 region 最大的一个城市，人口已经达到了35万人口，还优于这个 Markham 的人口，多于 Markham 的人口。好，谢谢大家。